嗨，大家好，我是 CR51， 咱们废话不多说，一起来说车。今天呢，咱们教你怎么去换这个机油。真的很简单啊，因为我感觉每次做就是视频，第一句话就是很简单。因为很简单。工具有，机油不用说了，这个呢是说明书上写的是 10W40 的。我这个车呢，一共要加3.7到3.8升的机油，需要一个扳手，油滤的那个盖儿，这个可以单买，也可以大家直接买那种带螺丝的那种油滤就 OK 了。平头改锥，6轮改锥，7号的，大的套环的这个扳手，这个是17号的，漏斗，然后一个盆儿，就这些东西。像我这个车，因为它底下的这个塑料壳不是很多，所以我建议大家呢，就是直接把这个塑料壳直接给它卸下来。就是这儿有两个螺丝，给它卸下来就可以了。那边也是一样的，卸下来以后可以热车，大概热个5分钟，让这个机油完全热了就可以了。我换这个机油之前，想给大家看一下我这机油的颜色。现在呢，就是可能视频上可能看的不是很清楚啊，但是我看的是有点棕，有点那种棕色的，就是而且感觉比较粘稠的感觉。这样的话呢，这个机油就应该换了。一般情况下呢，摩托车的话，因为它转速比较高嘛，所以建议都是5000公里左右换，4-5000公里就要换。如果是跑赛道的话呢，换的稍微更勤一点。这个每辆车呢，可能都不太一样。大家如果换的话呢，看一下自己的这个说明书上是怎么建议的就可以了。然后一会儿加机油也是，这边呢有两个小的盖儿，上边呢就是你的机油不要超过上边这个盖儿就可以了。下边这个盖呢是机油的这个最少机油量是多少，最好就是保持中间嘛，不要超过上面就可以了。像我说的，我这个车呢要加3.7到3.8升的机油，一会儿咱们慢慢加就可以了。卸的时候这块有一个胶的卡头，大家稍微掰一下就可以了。卸下来了，这是下边的那个塑料壳，现在咱们正式开工。大家现在看到这个螺丝呢，就是机油的那个螺丝，这个是17号的，机油的这个机油滤就在这儿，拧下来就可以了。把这个跟这个改锥呢合在一起，把这套在这个上头。一般呢建议都是先换这个机滤，机滤呢它本身大家可以看已经有油流出来了，这个机滤本身它是不会特别紧的，本来拴就不会拴得很紧，所以呢大家可以先把这换上来。大家卸的时候一定要慢，然后呢尤其是快卸出来的时候一定会慢一点，让它稍微流一点，然后呢把这盆稍微往边上挪一点，这样现在咱们就可以开始，这样咱们就现在就可以开始卸这个大螺丝了。17号的扳手，这个一定是得拿盆接着点，因为它喷出来的话会非常的快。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机油非常的脏，然后这个螺丝上面有一个这个螺母，一定别给它丢了，因为我第一次换的这螺母就丢了，挺不好配的，所以大家拿的时候最好是慢一点，把这个螺母的这个套圈千万别丢了。可以开始准备咱们的这个新的机油滤，还挺好的。然后呢，可以用你的这个旧的机油稍微蘸一点旧的机油，给它这块稍微润滑一下，它的这个螺丝里边就可以了。还有一个要说的就是，这个机油它那个是有害物质嘛，所以呢，大家一定是尽量给它回收。一般卖机油的店都会可以，最起码在加拿大的话，卖机油的店，你把这个旧的机油拿回去，它都会给你免费回收的，因为你在买机油的时候已经交了一个这种，环境的保护费了，所以它会给你免费的去回收你的机油。OK， 咱们这个机油呢，漏的差不多了，流差不多了，然后呢咱们现在把这个机油盖给它打开，
大家如果手劲大的话可以生掰啊，我手劲稍微没那么大，我就拿个钳子给它掰一下就得了。打开，打开以后呢可以稍微的加一点新的机油，这样的话呢它流的也快一些，然后呢换的也更干净一些，不用加太多，稍微加一点，让它呢稍微的能把旧的机油挤出去一点。这会儿咱们在看那个那边漏的机油的时候，就已经是这种新的红色的机油了，所以就说明基本上漏的挺干净的。咱们现在就可以把那边堵上，然后呢开始倒新的机油，堵上。这个新的机油呢，机油率呢，人家就说，说明书上是说要求还是要有扭力的，但是我跟几个那种老炮聊天的时候呢，人家说机油率就是拿手拧，拧到拧不动就可以，而且我这么多年也都是这么着拧的，也没有啥问题。然后拧，因为它不能拧特别使劲，就是因为它机油滤里边是有那个橡胶圈的嘛，如果你拧得特别使劲的话会把这个橡胶圈拧变形，所以也不是很好，所以就是直接拿手拧，拧到拧不动就 OK 了。现在加差不多了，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看到你的这个机油在这个眼儿就可以看到你机油加了大概多少，现在呢正好是在这个中间，然后咱们这个时候呢可以把车再打着，然后呢让它稍微的跑一跑，因为呢你跑的时候你的一些机油就会跑到你行李，然后呢这样的时候你得等机油整个都平下来以后再 double check， 再看一下你的这个机油的这个多少，这样的话更准一些。好，现在呢稍微让它跑一跑，然后呢再等一下看你的机油降回来多少。我刚开始开车的时候呢机油这儿没动，我的那个车上显示缺机油，然后我才想起你拧一下油，稍微的拧了一下油，而机油就没有了，表上也不显示什么有问题的这个指示了。这个时候呢大家可以看现在这个底下还是感觉机油是空的，所以咱们可以再多加一些，多放心。 OK， 剩下的就是把车整个装回去就搞定了，简单吧。 Peace。